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哦，这一题他说哈，两条船啊，分别从河的两岸同时出发，他们的速度是固定的。哦，假设第一条船的速度叫做 V1 好了，第二条船的速度叫做 V2。第一次相遇是距河岸河一岸700公尺，假设呢第一次在这里去相遇了，距河的这一岸哦是700公尺，然后呢继续前进，都到达对岸后立即折回，啊结果在这里相遇了。如果船到岸调转方向呢不耽误时间，求河宽，那河宽我叫做 x 好了。好，那这个的话呢就是 x 号减700。好，那 V1 啊从这里到这时间跟 V2 从这里到这时间是一样的，也就是说哈 x 减700除上呢这个 V1， 这个会等于多少？会等于哈这个700啊除以那个 V2 了。好，这是第一次相遇，然后第二次呢折回跑到这里来，跟他呢继续往前跑到这里来，时间也是花的是一样。好，那我们看甲，甲的是700加上呢这一段，哦700啊，700啊，加上多少？加上这一段，这一段多少？这一段是 x 减400 x 啊减400，哦就是，就是继续前进嘛，700，啊加上这一段，这一段是 x 减400，啊除以多少？除以 v1， 花的时间嘛，甲继续前进嘛，跑过来再跑过来，花的时间等于多少呢？等于甲继续跑，那乙的话也是继续跑，跑过来再跑过来，跑过这里的话是 x 减700再加400，就 x 号减700，啊折回再加400，再加400，啊它的速度哈，就是这样过去再过来，它速度是 v2 的。好，那现在求 x， 那求 x 好，我就把 v1 呢跟 v2 带掉。那怎么求？怎么求 x 好？这个哈，不然我给它交叉相乘。给它交叉相乘的话，这个多少呢？这个是 V2 哈，啊乘以 x 减700，等于呢 V1 700哈 ，V1 啊，啊这里给它交叉相乘，这个的话 V2 呢乘以多少呢？这是 x 哈加上300，700减400是300，啊等于多少？等于呢，这个乘过来 ，x 减300 ，x 减300，啊乘以呢 v1， 那一除，一除的话 v1 跟 v2 就除掉，啊所以的话一除以后这个就消掉，消掉以后就交叉相乘，就 x 减700，乘以 x 减300，这个等于多少？等于700哈。啊、乘以 x 加300，那这样可以解 x。好，那这里有 x 平方了啊，减掉多少？加起来1000 x， 再加哈21啊四个零，1234，那、啊、这个等于多少呢？700x 加21四个零，1234。这可以消掉，消掉以后那我700移过去，就变成哈，x 平方减掉多少呢？1700，x 等于零，x 不可能
零啊，所以 x 哈、哦，它只能等于多少？等于1700，所以是1700公尺，哦，就是说两岸哈、哦、相距1700公尺。